起来练习 福意星星。那在夏天的时候呢，到了夜晚，我们都会看到 福意福意星星，福意星星。Thank you.
我们一起来练习 Rumi Art 日子。像今天我们一起来唱歌跳舞，就是美好的日子。Rumi Art 日子 ，Rumi Art 日子。我今年六岁，我今天要讲的故事是《星星出来了》。森林里有一只鸟先生，它叫啄木鸟。啄木鸟白天工作，太阳下山了，啄木鸟的工作也结束了。它吃了很多很多的虫虫，吃的好饱好饱哦。啄木鸟要回家了，飞过了猫头鹰的家。刚睡起的猫头鹰，他说：“啄木鸟，来我家聊聊天吧。”啄木鸟说：“好羡慕你们哦，白天的时候在树上打瞌睡，我也想当猫头鹰耶。”这个时候，小猫头鹰拿杯子给啄木鸟先生说：“这个是魔法药水，你喝了这个就会变成猫头鹰哦。”突然一声，这个怎么那么难喝啊，那么苦？这个晚上，啄木鸟再也睡不着了。他数了天上的福音，只在福音，读下福音，读路福音，可是还是睡不着。啄木鸟第一次看到森林里的夜景，他感觉森林里的夜景很美丽。他看到了两团亮光，啾的从树丛飞下去了。哦，结果是田鼠在偷玉米，被一双爪子抓住。原来那两团亮光是猫头鹰的大眼睛，一只、两只、三只，猫头鹰一次抓住了三只森林里的小偷。无赖慢慢地下山了。太阳从东方升起，猫头鹰飞过了啄木鸟的家。猫头鹰问啄木鸟：“啄木鸟，你每天都那么早起床吗？”啄木鸟说：“没有，我一个晚上都没有睡。我很想跟你说对不起，因为我和我你白天的时候在树上打瞌睡。”猫头鹰流着口水说：“没关系啦。”猫头鹰跟啄木鸟都一起睡着了，他们还做了舒服一的梦。明天又是一个放假烂奴米二。今天我们的故事里呢，有新的单词 ，foolish， 月亮。那夏天的时候呢，我们常常会在外面乘凉，会看到 foolish 月亮 ，foolish 月亮。我们再练习一次。
我们一起来复习今天的单词。福 is 星星，福 is 星星。Rumi up 日子 ，Rumi up 日子。福 lah 月亮，福 lah 月亮。好，把阿罗布拿下来，因为阿罗布它会喵喵叫，叮叮当当的，叮叮当当的在叫，对，叮叮当的，一直吵我们。